者中之凯台北报道，60多岁子身女艺人田娃最近定义不断，她企图为北京女儿田娃小鱼找金主，擅批电影海报，让刘瑞琦及李联手决定提告，不远不惜田娃侵害肖像权。所以受访在线田娃猛士以前曾经开口强迫我买唱片，我不懂啊，马上就说几千张，莫名其妙就这样直接说你要买，已经超过我智商可以理解。田娃前天起诉，年轻时曾暗中推一把，让李接到自己第一部戏《七仙女》，暗示自己是李的恩人，这让李十分无奈。他说不清楚田娃到底做过什么事，但强调自己照片被盗癖很不被尊重，情分是情分，犯法是犯法，这两回事。不过力不远铁人情，他透露自己正在筹拍电影，挂制作人，我100%会找他演戏，我可以安排角色给他，不过我如果要用他照片也绝对会经过他同意。另外刘瑞琦方面坚决把田娃告到报，你说他今年太忙了不会一起提告，但说需要出庭的话我也会去帮忙。对此田娃今解释，他说那时只是跟李说有很多人跟我捧场买100-200张，绝对没有暗示李要买，那些有买都是自己甘愿的。不过李仍以德棒愿找他拍电影，他听了又大哭，呜、哦。